我们作为医生，要根据患者的实际情况，解决患者的一个需求。有点咳，然后当时就吃了点什么，一个养生的，就想着给他排。我们估计是受寒了，然后吃了东西，然后昨天晚上泡了脚。好兄弟，昨天晚上咳得比较厉害。他之前5月份的时候也有一次咳嗽，这次可能是因为受凉了，导致邪气内侵，肺势宣降，引起重新感冒了。他5月初月底的时候也是有一次，应该是寒热夹杂搞的，然后就搞了好久才好了个把星期。出汗多不多？他晚上出汗多，我想着这次咳嗽好了之后还是给他调一下才行。这是还有点积食。很多小朋友反复咳嗽、反复受凉，基本原因都基于受寒，没有注意好保暖，或者是因为吃了一些冷的东西、难以消化的东西导致的寒阻内生。完全喝不下，他也配合你喝，但是喝的时候他就吐掉、呕掉了，反胃。那就贴敷一下，贴3天的，慢慢开3天贴敷，然后送点药粉到这里，你把它煮成茶给他喝，那个没什么味道。我们医生要根据患者的实际情况去制定合理的治疗思路，因为他年龄太小了，而且吃不下中药，对中药很抗拒。我采用的是《伤寒论》里面的桂枝汤去打理治疗，贴肺腧跟膻中穴，它属于体虚体质，容易出汗，所以很明显是一个桂枝汤的思路。然后咳嗽有痰，所以加一点止咳化痰的药。